Music 生成音乐力量。我们都忘了怎么快乐，用力的去爱人，让自己完整。无论在主持、唱歌亦或是拍戏方面，样样皆能。他是小鬼黄鸿星，2012年同朋友组成乐团，希望藉住自己所爱的音乐抒发一下工作上所带来的压力和烦闷。最新派台作品由这首新城资讯台力撑首播歌曲《忘了怎么快乐》。Music 生成音乐力量。